今年忙碌，为了生活，我没有选择离乡背井，我没有选择。今天要短暂离开忙碌的日常，沉重，但期待，期待未来。 更好，因为那是家。人生如果有选择，我会选择家人。为了家。 提前定下了深夜的航班。夜机里，方向依旧坚定。再远的路，只为了守住尊严。为了家，不断在工作间奔波。因为我知道，我还有家，我还有未来。 我还有选择。为了不再让丑闻、贪婪、权力霸凌我们，这点累算什么？至少我还有选择。今年我们回家两次，一次为了团圆，一次为了团结。 这次，为了未来，我做出了选择。你呢？家园，我们捍卫。未来，在你手上。